冰糖雪梨，那么怎么做？那么其实呢，我们讲雪梨呢是常用的止咳化痰的一个水果。如果加冰糖呢，增加口感。冰糖本身具有清热润肺作用，雪梨呢本身也是具有清热润肺、化痰止咳的效果。通常这两者搭配在一起，那么增加润肺、增加口感两个方面都具有一定的效果。所以呢，通常我们就会把它作为一道那么养生保健的一种食品或者一保健素材来食用。那么这道怎么做呢？一般来说雪梨那么破开以后，把中间的籽去掉，那么把冰糖放在里面，那么放在就是正好把那个填充它籽的这部分把它再和上，那么整个雪梨就还原了。然后一起蒸，蒸好了一般用一个碗里面一蒸，蒸好了把碗端出来，刚好就一个完整的，就是完整的冰糖雪梨了。这是常用的。当然也有的人直接把冰糖切片也没关系，切片放一点相应的比例的冰糖也可以去蒸呢，也是一样的效果，所以这个问题不是太大。那么冰糖雪梨一般呢就主要使用于哪些呢？对阴虚干咳或者是痰比较粘稠这种，因为它是润肺化痰，对于比如秋燥咳嗽这种秋天的时候，那么对于干咳或者燥热这种使用的时候效果比较好。所以对比秋燥咳嗽这种或者痰粘稠不太容易卡出来，这种呢我们吃冰糖雪梨效果会更好一些。